解放天津是三大战役的最后一战，人民解放军为此付出了巨大的牺牲。在平易已无悬念的情况下，北平这座800年的古都最终是如何实现和平解放的？关于这场荡气回肠的大决战，王树增老师又有着怎样的解读呢？百家讲坛栏目邀请著名军旅作家王树增为您讲述系列节目《王树增解读平津战役》第四集《伟大的胜利》。在平津战役开始之初，由于南边的淮海战役激战正酣，战场局势变幻莫测，使得华北局势也不甚明朗。傅作义既不甘心替蒋介石卖命，又不甘心失去华北的地盘，若要打则无十足把握，若要和又对共产党心存猜忌。就在他犹豫不决之时，傅作义集团的傅系主力在张家口和新保安地区覆灭，傅作义失去了手中的王牌，人民解放军已对北平实施包围，正面作战已无可能。此时的傅作义手中还有北京和天津两座古城，只要保住天津，便有了谈判求和的资本和撤出战场后路。于是傅作义把所有希望寄托于天津守将陈长捷身上。那么这位傅作义的心腹嫡系能否为他赢得时间呢？著名军旅作家王树增做客百家讲坛系列节目《王树增解读平津战役》第四集《伟大的胜利》。天津啊，它地理位置非常特殊，近代以来啊，它就是个军事要塞，所以从近代以来那个城防工事就一直在修，日本占领时期又在修，日本投降之后美军曾经占领过一段，美军还在修，解放战争爆发之后国民党军又在修，所以说天津的城防是非常完备的，城墙很厚，壕沟很深，石业很深，碉堡林立。应该说啊，战后啊，这个陈长捷承认他确实是轻敌了，低估了东北野战军的作战能力，这个也不怪他。第一，他手里的守军的总数有13万人，也不是个小数字了。第二，天津城城防好啊，固若金汤啊。第三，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我们查一下历史，解放战争以来啊，陈长捷还真没有带领部队和共产党领导的军队真枪实刀的干过一场，他还没有尝到滋味，所以说他是轻敌的，他认为守天津他没有问题，况且他或多或少的知道他的大哥他的长官和共产党在秘密的接触，他也从傅作义的这个部队的调动部署当中揣摩到了他大哥的意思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把天津当作一张王牌，当作一个谈判的筹码。那么既然这么重要，那他就要死守啊，如果天津守不住，北平就完了，他不能对不起大哥啊。而东北野战军对于如何打天津也是经过反复的，一开始目标不是天津城，而是塘沽，就更靠近海边。打塘沽有道理啊，把塘沽打下来了，海港基本就封闭了，想从海上逃跑这是不可能了。但是打塘沽之前进行战地侦察的时候才发现不能打，我们熟悉那个地方才知道那是海滩呐，基本都是开阔的盐碱地，而且受潮水的涨落，很多都是沼泽地，大兵团展不开。一旦塘沽打成了一个江池，
对大局不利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东北野战军决定不打韩国，直接打天津，一鼓作气把天津拿下，然后集中兵力挥师西进，把北平顺便给打下来算了。我们刚才说陈长捷守天津13万人，但是打天津东北野战军动用的部队多少？34万人，而且光火炮500多门。那个时候东北野战军也有坦克了，也有装甲车了，部队求战的情绪嗷嗷叫。所以说从1月3号开始，也就是说傅作义的代表和共产党方面第二次企图接触的时候，那时候天津的外围战已经开始了，先打外围。但是尽管兵力上占很大优势，武器上我们也占优势，但是战争究竟是战争啊。我刚才说过陈长捷是能打仗的，所以外围作战依旧显示出战争的残酷性。你比如说二纵打的是南运河的西侧外围，攻据点的时候，先头部队还是在守军的深壕堡垒和密集的火力网当中，伤亡很大。二纵四师十一团担任突击的是2连和9连，两个连队强行打开通道，在冲击的路上，九连的连长叫邹鸿奎就阵亡了。二连在攻阵地的时候伤亡很大，最后好容易占领阵地，但是守军进行反扑，二连已经打差不多了，后边又派八连上去把二连给接替下来，八连上去就是肉搏战。在外围作战当中，二纵统计了一下几天来的干部的伤亡情况，是很出乎意料的。我这有一个名单，你比如说团长杜存典、副团长马克正，还有一个通讯科长叫王普莲，还有几个营长，营长李红军啊，营长孙敬亭等等，都是营以上的干部，都是在外围作战中牺牲了。一纵扫外围的时候，由于不好打，动用了最精锐部队1师1团，这是最精锐部队了，但是打得也非常艰苦。为什么？守军打起仗来非常顽强，守军一个连队打光了，又换一个连队接着打，结果打据点的时候，一团这个3营8连光指导员牺牲了2个。我们知道天津郊区有个叫东橘子，东橘子庚子时期那是一个军火库，也是一个大的军事要塞，那是常年经营的一个军事要塞，必须给他拿下来。而且陈长捷派了一支非常强硬的部队守，是他的86军第293师，这个师啊基本上都是东北人，打仗也挺不要命的。攻击他的是7纵的19和21师2个师。由于是个老的经营了很长时间的一个军事要塞，所以说攻击的时候基本上的火网交织的非常的密集，官兵们出现了大量的伤亡，特别是地雷。7纵也算是久经沙场的部队了吧，老兵们没见过这么密集的地雷阵。战后统计了一下，被地雷炸死炸伤的官兵占伤亡总数的80%以上。当然在扫清外围的时候，我们为了尽可能避免天津城的损失，因为它是个商业城市，开铺很早的商业城市，我们平津前线的指挥部曾经给陈长捷写过信，
要求陈昌学学习郑洞国，放下武器，如果抵抗的话，你将招来杀身之祸。希望陈昌杰派代表出城谈判来。陈昌杰是一个性格很强的、很独特的一个将领，但是此刻守孤城啊，他心情也是非常矛盾，但是他也得听大哥的。于是他就给请示北平的傅作义，傅作义这样给他回答的：你们打好仗，咱们就好办，能打才能和，就是傅作义给他的答复。那么大哥这样答复了，陈昌杰只有一条路，拼下去。我们对天津城的总攻开始了，一开始就是炮火准备了。我刚才说，我们的东北野战营的炮是相当厉害的，大口径炮500多门，那才叫什么叫天崩地裂。炮火准备的效果非常好，然后坦克车、装甲车都有，然后步兵开始冲击。1纵24团，这先头部队在那儿等待冲击的信号。等待的时候，炮火正准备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友邻部队的红旗竖起来了。官兵们说：“怎么着？他们冲上去了，那咱们也冲，咱等什么？”一跃而起。他旁边的是12团的突击部队，一看4团上去了，咱能落后吗？也一跃而起。冲早了，我们的炮火还没有延伸呢，被我们炮火都能发生误伤啊。但是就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的官兵就扑向城墙。首先冲上来是7连，7连干什么？扛着个大梯子，